那么我们继续的回到这个教会历史里面，我们刚才提到了这个叫做安瑟伦 Anselm of Canterbury。 那么你如果有兴趣的话，那十一月的时候呢，他们这个书房会带他的一些书来你可以买来读买来看，那么你就会知道人怎么用思想跟理性来解释信仰啊。其实这很重要的，因为你读了后就会知道我们所信的并不是随便信，要信就信那么不是，我们的确背后有很多的原因为什么我们可以信。那么另外一个叫做彼得伦巴，那这个人编撰了四部语录，就是按三义论、道成肉身、圣礼跟末世论，将圣经跟古代教父的语录就分类汇编，成为中世纪的神学教科书。所以你可以开始看见他们在编一些教导的书籍所以这些都是为了要让人可以读、可以思想、可以明白。那这个彼得伦巴他曾经主张圣礼有七种：洗礼、圣餐礼、监整礼、告解礼、受职礼、膏油礼，还有婚礼。那么这套看法后来被天主教就接受了，所以天主教就把他的提出来的七种礼变成为七大圣礼。我们就知道的，第一就是洗礼，然后就是圣餐礼、监整礼、那么告解礼、受职礼、膏油礼，还有婚礼但是基督教会只接受其中的两个礼，一个是洗礼，一个是圣餐礼，为真正的圣礼。为什么？因为圣经只提到这两种礼。那其他的监证，监证就是信仰的 confirmation 坚信，我们后来用坚信礼。告解就是认罪，那么受职就是授以牧职膏油就是膏抹，抹膏油，还有婚礼。当然这些都是礼，但是这些礼不像圣餐礼跟洗礼这样是跟救恩有直接关系的，而且是圣经直接提到的所以我们只接受洗礼跟圣餐礼。不过天主教会有七个大圣礼，就知道从谁开始的，从一个彼得伦巴这个人提出来的所以另外一个叫做亚伯拉德 Peter Abla， 这个人是他主要的是讲到概念论的代表，他提到我知以至于我能信，而且他也提出伦理会影响理论这样的一些这样的一些教导这些都是当时候经验哲学家或者用理性来思考圣经的那我们还要看到的就是在形成的时期的时候，因为有奥古斯丁的新柏拉图的学说产生，同时大量的亚里士多德的著作译成拉丁文，大家开始看得懂，还有亚里士多德的学说，所以就经验哲学就建造在这两个大的权威之上，一个是教会，一个是亚里士多德就形成了这一些，还有就是最后来的否定哲学的辩证，那这些都是学术学问的发展让给大家有个理解。那么另外一个叫做哈勒的亚历山大，他是一个方济会的修士，他是完全依照亚里士多德的立场来探讨神学的先驱者所以他用亚里士多德神学立场来尝试了解神学、解释神学那么现在我们谈到这个人很重要，这个叫做 Thomas Aquinas， 这个是很有名的神学家，叫做道明会的修士，我们可以称他为经验哲学的集大成者，也就是他可以说总结了整个经验哲学的一些思想。这个阿奎那呢，他生性是很安静的，表情是很严肃的，身材是很魁梧的所以他的同班同学都戏谑地称他为安静的公牛所以虽然他的身材好像一头公牛般的魁梧，但他十分沉默跟寡言他很少讲话。为什么呢？因为很少讲话就是在想那么如果你很少讲话，要么你在想，要么你在睡觉那么他是在思考阿奎那取的神学学位获准在各大学中教授神学，他是以反对教会世俗化的斗士而闻名，他认为人只靠理性
也可以知道好像上帝的存在，上帝的护理跟不朽的真理等等。就是意思是说，你其实怎么知道有神？你看看天上的星，你看看大自然的创造，你不但向外看，你向内看，你看看我们这个人的结构，你知道这是很奇妙的。我常常说，一讲到人的结构真的是很奇妙的，对吗？上，你看这个设计是这么奇妙。我们的眼睛在哪里啊？在这里，在哪里？这里，在你站起来上是最高的地方，它不能够再上去了啊，它是来到它的极限了。为什么要在最高？为什么不在肚子？为什么不要在脚？偏偏在这里，因为你很清楚的知道，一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你要看得远，你要怎样？在高的地方，所以眼睛高的地方你就看得远。如果眼睛在你的膝盖，你头常常会撞到啊。所以这些看起来很简单的设计，你说哦，它天然就是自然是这样，是自然的吗？壁纸很特别，壁纸需要呼吸，开两个孔，上上开是向下开啊？啊，当然是向下开了，向上开就麻烦了，对吗？我们天天下雨就很头痛了啊，就伤风感冒了啊。所以很简单的东西，那你再伸出五个手指，这五个手指长短一样吗？不一样，为什么？因为如果长短一样，就变成梳子而已，啊，长短一样呢，你拿一张纸都拿不起来，因为它长短不一样，就可以这样把一张纸拿起来。所以做手势、做手术、做手工，就是因为你的手指长短不一样，奇妙吗？很奇妙。耳朵几个？两个。为什么两个？才有 stereo effect 啊，所以声力声就是因为两个耳朵嘛。如果单独耳朵就变成 mono 啊。上帝给人很大的享受啊！你听到好的音乐，哇，你能够分辨怎么你音乐很好，耳朵很好的人就知道这个耳朵的重要啊！耳朵很好的人，很扔掉在地上他都听得到。那些弹钢琴的人，他们为什么钢琴弹得好？他们很多时候耳朵很好啊，他们听了就知道哪一个音阶哪一个音阶。所以你看，上帝造人很奇妙，所以。阿奎那的意思是说，看看上帝的创造，啊，你这样想一想，你就知道有一位神，因为全部都是什么很奇妙的设计。你不会说自然而然，什么都是自然而然，不，它是 designed。所以今天这个世界有一种课程叫做这种叫做 intelligent design， 从这种设计去推到最后，谁设计的？它不可能自由拥有的，它一定是有一个设计者。所以他，你从这里可以知道什么？有一位神啊！所以曾经有个作家，他说：“当你看到宇宙的奇妙的时候，啊，你没有想到神的话，他说这个人头脑一定有问题啊！你一想到这个宇宙的奥秘的时候，你就知道这是很奇妙的。我们说过了，海水啊会涨，会涨，它有一个什么极限？它如果没有极限就麻烦了，所以把它画极限在那个地方。”这万有引力的定律，好，就是这么巧妙，让什么？让这个引力个使到水能够涨潮，水能够退潮。所以这就是阿奎那的意思，靠理性，靠上就可以知道有上帝的存在，有真理的存在。但是在这些至上的真理，好像道成肉身、三义论、时间里面的创造、罪跟炼狱等，人只能透过什么启示得到。所以我们就知道基督教的信仰是有启示的宗教。什么叫做启示？就是智慧的神、至高的神告诉你，你才知道，不告诉你，你就不知道。所以我们人是怎么来的啊？你怎么猜、怎么猜、怎么想都没有用，你不知道。进化论说我们进化来的，但它只是推测，它根本不知道。但是你读圣经的时候，你就读到什么？起初神创造天地，人是按照上帝的形象造的，这需要启示。好，我们在地上做什么？我们在地上怎么生活？我们将来要往哪里去？你不会知道，所以一定要什么？一定要被启示。所以托马阿奎那说，那些深奥的真理就启示。所以我们有理性，我们有启示，我们就可以认识这位神。所以一个人如果只知道看天地万物，他只知道神，他不知道神是怎么样的。一直到他读圣经的时候才知道什么
不但有神，而且这位神是慈爱的，他爱我们到一个地步，差他的儿子耶稣基督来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所以你的朋友认识神，他不认识神的慈爱。你的朋友知道有神，他不知道神是怎样的。所以你的朋友他们都拜神，听好好，拜神。拜什么样的神呢？拜他手所造的神，他用他的手造出来，他认为神是这样的，想象出来的。但只有我们知道，上帝告诉你，我是个灵，不要为我造任何的像，我是独一至高的真神。所以我们拜神那是从启示来明白，那我们才知道他的儿子耶稣基督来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所以阿奎那说启示跟理性是重要的。好，那我们就可以知道当时候的这些经验哲学家就是这样子在思考问题。理性跟信仰的真理都是来自什么？来自神，所以他们是不冲突的。记得这句话，真理一定是从神来的。全世界的真理不管它出自哪里，只要它是真理，它就源自于什么？源自于神。所以基督教有真理，如果其他的信仰里面也有真理，请问那个真理从哪里来？是从神来的。记得，不是那个信仰会产生真理，因为真理的源头是神。所以耶稣讲过一句最伟大的话，你单单这句话就应该相信他是神。耶稣说，我就是真理，没有人这样子讲的，没有人敢这样子讲的，没有人会这样子讲的，也没有人这样子讲了还能够屹立不倒的，而经过千万千百年没有办法推翻的。所以当耶稣说我是真理的时候，你就要好好的听，你要去证明它不是真理。只要你没有办法证明它不是真理，你就要降服在这个真理里面，因为所有的真理是来自神的，所以真理是不冲突的。如果科学里面有真理，圣经里面有真理，请问这两个真理会冲突吗？不会。所以科学如果是合乎真理，它跟圣经是不冲突的。那如果科学跟真理相冲突，谁错？科学错吗？圣经错吗？不一定，你要看。如果科学是真理，圣经跟科学冲突的时候，可能解释圣经是错的。不是圣经是错的，是对圣经的解释是错的，明白吗？如果对圣经的解释是对的，而科学又是对的，它一定不冲突。但是如果解释是对的话，圣经的解释是对的，而科学跟科学冲突，那科学有问题。所以我们一定要这样子的理解，所以他们是不冲突的。你明白这个事情，你就会懂，很开始懂很多很多的事情。因此启示的真理是合于理性的，所以托马阿奎那说，只要是真理，就算是启示的真理，它是合理性的，是可以想得通的，是可以明白的。所以基督教不是胡说八道的宗教，基督教是一个合乎理性又超越理性的宗教。基督教绝对不是迷信，所以基督教一定得用思想去思考，去明白。有时候真理太高了，我们达不到，所以我们就不明白了。但是真正的你要信心顺服的，你就知道它不难的。就好像耶稣基督说，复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虽然死了也要复活。基督教是谈复活的真理，复活很高，人怎么能够相信复活呢？但是这些你要知道，你就算用理性去推论，那复活也是可信的，更何况神的能力使人可以复活。所以我们要这样子的理解，也可以由理性加以说明。这是我们阿奎那讲的，他主张功德库的观念。他说基督跟圣徒无限量的功德聚集而成一个功德库，教会神职人员仗着教会的权威，可以从这仓库中随时提起分给需要功德的罪人。所以这就是他在思想的时候，但是他对圣经的理解就有偏差，产生了功德库，所以他的弊端就导致了宗教改革。
所以以后人是靠着功德的，但是这个我们知道他想的东西不一定是对的。再来是他提到教会是一体，不论在天在地在炼狱中，一个肢体受苦，所有的肢体都受苦，一个肢体行善，一切的肢体可得分享。因此他提倡向圣徒祷告，又为炼狱中的人祷告。当然这也不合乎圣经，有形的教会需要有可见的元首，得救必须服从罗马的教皇，教皇有权为信仰制定新的戒说，就产生了教皇无误论。所以天主教说教皇讲的话就好像圣经，所以天主教有四大权威，圣经是一个权威，传统是一个权威，教会是一个权威，还有教皇是一个权威。所以教皇正在正式的地位上讲的话呢，就好像神的话讲，这是天主教的想法。那神学总论，那是 Thomas Aquinas 这一本书，他对基督教的信仰做了一个总结。当然这本书他没有写完，还有他写过反对异教徒，他在书中为基督教的合理性做了辩护。 他主张上帝赐恩典给人，唯有借着圣礼，没有其他的方法，除了圣礼就没有别的可以跟基督交往联合的方法，是他们看重圣礼。神学总论的书中，这个我们再看一下，1273年，阿奎那有一次有过一次超自然的经历，从此他便停止写作。问他为什么封笔，他说以所看见的事物相比，他所写的东西实在不值得一提。三个月以后，这个49岁的阿奎那就离开了这个世界。所以那个时候人很什么，人大概活40-50岁就死了，我们今天活到70岁了还死不了啊！今天人的确是长命很多了，而在当时候大概50-50多岁人就死了。Thomas Aquinas 他身材虽然高大，健康很衰弱啊，由于过分沉醉于研究，到一个地步连站也没有力啊。他留下庞大数量的著作，成为罗马天主教会天德大公会议上制定各种教令的基础，所以他是天主教看为最重要的神学家。1879年，教皇里奥八世宣布阿奎那的著作成为永久的经典。阿奎那本人也被发现，被看为跟奥古斯丁之后最伟大的天主教神学家，宗教改革运动的倡导者们也承认他的权威性，所以阿奎那是有贡献的。据说阿奎那曾经到教廷看见教皇正在数点巨款，当时没有钞票数算钞票的机器，所以人就自己算。教皇说你看多玛斯，教会不必再说金银我都没有了。阿奎那回答说是的，但教会也不能说我奉拿撒勒人耶稣基督的名叫你起来行走了，意思说我们有了钱我们也没有了什么能力了。所以这只沉默的公牛被人称为天使博士，他一生绝大部分的时间都在读书跟写作中度过。所以今天无论是天主教徒还是基督徒，都从他对真理的执着探索中得到极大的益处。他让我们学会在面对知识上的挑战的时候，如何做到既不退缩也不逃避，所以不用害怕人家问我们问题，特别是信仰的问题，人问越多问题就刺激我们去思考怎么解答他的问题。基本上我们可以说关于对基督教信仰质疑所有的问题都问过了，而且都得到解答了。所以人实在没有理由说这不能信那不能信，这一切都 理性上面都没问题了，只剩下一个就是信心，你愿意相信吗？所以很多的时候是人不愿意相信，所以在护教学里面常常说你里面先有个意识是不信的心，所以你有了不信的心，我拿什么证据给你看都没有用，我怎么跟你讲都没有用，为什么？我就算怎么讲你还是什么，你还是不信。所以你听过一个这样的故事，有一个人被送到医院去的时候他昏迷，后来他醒了，他说我死了，我已经死了，我现在已经来到灵界了。那个医生告诉他说不是，你还没有死。他说不，我已经死了，我已经死了。医生说我告诉你你没有死，你活在世界。后来医生说这样我告诉你，
如果你是死鸟，我刺你的话，你不会流血。所以那个医生就刺了，他真的流血。他说我真的死了，连死人都流血啊！你明白他的意思吗？他的意思就是说，我就是坚信我死了，你什么证据都什么都没有用。所以有时候你传福音就是这样，你常常会以为说我给他看这个，我给他看那个，他就会信。不会的。有个人我跟他谈到的时候，他说如果上帝给我看到我就信，我说上帝给你看到你也不信。他说为什么？因为你会怀疑这个神是真的吗？你不信就是不信的。因为神的儿子耶稣基督来到世界上，行了这么多神迹，能把他怎样？钉死在十字架上。所以人的心是刚硬的，这个心是要软化下来。理性可以帮助我们，但最后是信心。所以希伯来书十一章第六节会背吗？人非有信就不能得上帝的喜悦。人到神的面前来，必须信有上帝，而且要信他赏赐那寻求他的人。所以你看圣经没有说人到神的面前，人非有理性不得到上帝的喜悦，不是。人非有信心不就不会得到上帝的喜悦。所以我们一定要有信心。理性有个极限，过了理性后你就要凭什么？凭着信心。理性有极限的，对不对？对。我们今天谈理性能够明白爱吗？妈妈的爱理性可以明白吗？明白一个极限，但是你没有办法完全用理性去明白，你用什么？用信心，用另外一个层次去明白。上帝也是如此。所以 Thomas Aquinas 做的工作就是用理性来帮助我们更好的明白。好，另外一个方济会的修士叫做苏格图，那为一切经验哲学家中最能干的辩证论者，攻击阿奎那的学说思想不予理。他刚好跟阿奎那是相反的，两派的思想互争长短，雌雄，直到改教的时代。那么这个苏格图，两派争论最烈的是同理玛利亚的无原罪成胎说。阿奎那曾认为玛利亚有原罪，苏格图则主张没有原罪，后者最终被天主教接受。所以天主教说玛利亚是没有原罪的，但这是不合乎圣经的啊！圣经给我们看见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玛利亚是人，所以如果他是人他就有罪，他不是童真灵所，他不是这个圣灵感应所生的。耶稣不一样，耶稣是童真灵圣灵感应而生的。所以耶稣虽然是人，但是他是无罪的，不，玛利亚是有罪的。那我们在当时候另外一个叫做 William of Ockham， 这个威廉他是方济会的修士，他是经验哲学衰落的表征，也就是对此衰落有决定性影响的学者。为什么他会使到整个经验哲学下滑呢？因为他主张基督教信仰不能够以理性去证明，只能够用信心去接受啊，这是他要讲的。你理性再多，那但是理性有个极限。所以经验哲学的兴起是因为一群出色的学者希望试图证明理性跟信仰并非相违背。但经验哲学发展到最高峰的时候，亚奎那利用亚里士多德的学说来证明部分基督教信仰如神的存在是可以用理性来支持的，就算那些一定要用信心接受的真理如道成肉身也不脱离理性啊，这是阿奎那的做法。但是威廉是认为但威廉却力主基督教的基要信仰不是每部分都能够用理性证明，这些人只能根据权威来接受它，这权威就是圣经。所以有时候到了一个地步，请问天堂跟地狱你怎么去用理性去明白？有天堂吗？有地狱吗？有。为什么你知道有？你看过吗？没有看过。你去过吗？没有去过。去过的人有回来吗？没有。所以没有人回来跟我们讲。所以你怎么知道有天堂有地狱？因为圣经说。所以这个时候你就要回答什么？圣经说。因为圣经里面提到天堂，提到地狱。所以今天很多人要怀疑尝试否认天堂跟地狱。是的，
你可以用人的方式去否认，但是圣经如果讲了，你就要很谨慎，因为圣经是一个权威，这是我们必须要有的信心的根据。所以如果不能够用理性明白的东西，你就得用什么信心去接受。好，所以十字架上的强盗是有信心的，为什么？因为他相信耶稣说啊，他相信耶稣，因为他从耶稣的口中知道这个人与众不同，所以他对他说，你得国的时候请你纪念我。耶稣对他说什么？今天你同我在乐园里面。所以关于天堂跟地狱，你得用信心，跟 用信心，你不能用理性。所以很多事情来到理性的极限的时候，你就要相信圣经的权威。好，那圣经既然有这么有权威，它根据什么它有权威呢？就根据它经过了2000年它颠扑不破的真理。圣经被人想尽办法来销毁，销毁不了，要推倒，推倒不了，要否定，否定不了，而圣经的影响那却是超越世世代代的。所以我们对圣经的权威呢，是要有这个信心的，所以建立在圣经的权威。所以今天教会讲到用什么？用什么？用圣经。所以牧师传道读了一段圣经就什么？讲解。所以它是有权威的，我们要相信圣经。如果我们不相信圣经，基本上我们的信仰就瓦解了。如果今天否定圣经，基本上我们的信仰就破产了，因为我们基本上就是建立在圣经启示的权威的上面。当然我们得好好的解释。刚才有一个人问我关于一些译本的问题，哪一个译本比较好，哪一个译本比较准确。我们有很多的译本，King James 比较好呢，还是 NIV 比较好呢，还是 ESV 比较好呢，好，还是 RSV 比较好呢，我们是圣经和合本比较好呢，还是新译本比较好呢，还是新汉语译本比较好，还是文理版比较好，还是这个不同的版本有很多很多很多，哪一个比较好？我跟他讲，你读的那本最好。如果你不读的话，我给你原文圣经也没用，我给你希伯来圣经、希腊文圣经也没有用，你读的那一本最好。所以今天你不用害怕，我读什么样译本会变成什么样的信徒，我跟你讲，很少很少。基本上哪一个译本你读，你要好好去读，你会因为译本偏离圣经的，其实绝无仅有，几乎没有。后来我跟那个人说，你知道吗？耶和华见证人是异端，耶和华见证人不相信耶稣是神的儿子，耶和华见证人只相信耶稣是次等的神，他因为很好所以被提升为神。但是我说耶和华见证人用的是你看为最好的圣经 King James Version， 英王钦定本的圣经。我没有否定译本的重要，但我也不要把译本放到最高的最高的位置。所以今天的问题，说实在，很多的时候已经不是译本的问题，是我们到底读的是哪一本圣经。你有读吗？有读的就是最好的。好，所以圣经的权威我们要重建，好，我们要重新信靠，重新相信圣经是有权威的。常常告诉你的牧师，牧师讲圣经吧，好，不要东讲西讲，讲一大堆跟圣经没有关系，请你讲圣经吧，请你对我们讲解圣经吧，请你好好的研读圣经，然后再教导我们嘛，因为这才是生命的粮食，是永生的神的话语。所以每一次我们读完圣经说这是上帝的话语，我们要感谢上帝。每一次读完圣经说这就是上帝的话语，我们要把上帝的话语放在我们生命中一个重要的位置上面。这就是我们看到单单靠理性是不行的。所以经验哲学呢，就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经过了形成期、巩固期，当然就有批判期，所以到了这个 Occam 的 William 他就开始下滑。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整个的
这一个趋势，就是说在一般来说呢，整个十三世纪呢，这十三世纪从 Innocent 三世到波尼法修八世第八，这是教皇，教皇都能保持教会的属世权威，但到了波尼法修八世的时候，教皇的权势就开始快速的衰微了。我们说过了， Innocent 三世过后就开始下滑。那么我们教皇波尼法修八世是个博学而自大的人，他就职典礼极其壮观，甚至上马的时候左右各有一位国王为他扶着马镫。教皇波尼法修八世这个八世呢，那么然而经过不久，法国的国王叫做美男子菲利向法国神职人员征收重税，于是波尼法修就下令不准神职人员缴纳，法王即刻报复，禁止金银宝石从法国出口，是要切断教皇从法国来的收入。然而过不久于是教皇波尼法修一连颁布了几道教义，他说教会有两支宝剑，属灵跟属世的，前者由教会和教皇的手应用，后者由国王和军事应用，一支宝剑必须顺服另外一支宝剑，也就是说属世的权柄必须服在属灵的权柄之下，所以属灵的权柄有权建立属世的权柄，并在属世的权柄犯错的时候施行审判。世界上每一个人得救的必要条件是顺服罗马的教皇，所以他就引用耶利米一章十节，看了我今日立你在列邦列国之上，作为他要求统管世界的圣经根据。那么接着下来，如同教皇贵格利气势一样，波尼法修也愤怒地革除了法王菲利的教籍。贵格利这一招虽然很有效在贵格利的时候很有效，但是波尼法修依样而行却完全什么无效。为什么原因是因为时代改变了，由于十字军东征的影响，封建制度就崩溃，贵族就失去权势，代之而起的是强烈的民族意识。所谓民族意识，用今天的话就是民粹主义，就是百姓有权柄谁说算了，百姓说了算，叫做民粹主义所以尤其是在法国所以当时候当教皇割除法王教籍的时候，法国百姓不但不因此放弃对法王的效忠，反而更加团结起来支持法王。在这种局势下，法王美男子菲利可以公然地蔑视教皇波尼法修。那么就这样，在教皇跟国王的摩擦过程中，革除教籍所产生的效用就全看当时百姓的态度。如果百姓支持教皇，这个武器几乎有不可抗拒的威力，但是如果百姓支持国王，这个武器就毫无作用所以时代已经变了，不再是教皇，不再是国王，乃是百姓。所以因此我们知道1303年这个法王菲利就派两个代表带着一个军人前往阿南夷逮捕教皇，要把他带到法国来受审就是阿南尼在这个地方要把他带到法国来受审当时候波尼法修已经是一个73岁的老人，兵丁竟对他拳打脚踢，但阿南尼的百姓且保护教皇，叫他从牢狱中救出来那么这次跟法王菲利之争的惨败以及肉体所受的创伤，对波尼法修造成太大的打击，因此回去罗马几天之后，他便带着破碎的心灵去世了所以人受伤是很危险的，心灵受伤我是说所以有时候心灵受伤会导致身体的衰败那么这里到了1309年发生了一件事情，被称为巴比伦被掳。波尼法修死后两年，各利免五世就起来做教皇，他是法国人，庸弱无能，品德恶劣，继位后很快就落下就落于法王的影响之下。1309年他把教廷迁到靠近法国南部的亚威农，好，注意从罗马他们迁移教皇的这个到亚威农好，
那么教廷在亚威农滞留70年，期间所有的教皇都是法国人，都在法王的控制之下，所以这段期间被称为什么？巴比伦被掳啊。那么这是教会历史称巴比伦被掳，是指教皇的从罗马移到哪里？亚威农啊。那么我们看见他们在亚威农呢，教皇被掳的期间，英国就不乐意交税给教皇了，也因是英国跟法国是敌对的，而教皇又受到法国的总掌控啊。那么亚威农呢，巴比伦被掳时期的教皇，大部分都花用庞大的经费，过奢侈糜烂的生活。亚威农教廷成为奢侈宴乐的中心，这是亚威农。今天你去看的时候，亚威农是这样子的啊，在当时是整个教皇腐败的地方啊。当时候当然教会就开始贩卖赎罪券，那为了获取更多钱财，教皇就无耻卑鄙的手段出卖主教职位跟赎罪券，或向信徒抽取重税，成为西欧各国无法背负的重担，以致当时许多人称教皇为敌基督。什么叫做赎罪券？就是你先要犯罪之前先买啊，就是买了可以去犯罪，因为反正你都还赎罪券了嘛，所以你买了就犯罪，犯了罪就等于赦罪了啊。所以赎罪券卖不卖啊？流行不流行啊？很流行。为什么？因为世人都犯了罪，亏欠了上帝的荣耀啊，人都是犯罪的，人都想要犯罪的，所以提供一个犯罪的自由，他们就很厌离了啊。但是教会也收了很多的钱，所以巴比伦被掳时期的种种事件，就使教皇的权势大为衰微。就有一个姐妹叫做谢拿的 Catherine， 她奉上帝的名力劝教皇迁回罗马，贵格里十一世啊，才在1377年将教廷什么搬回罗马啊。这个是一个艺术，通常美术家画的这个谢拿啊。这个谢拿的凯瑟琳呢，她是文艺复兴初期的民众所推戴的宗教领袖，属于神秘派，常见上帝所赐的意象，领受神自界的信息，但同时也是个注重实行的领袖啊。那么他指着当时教会领袖的罪恶，一点都不害怕啊，全无惧色。他是一个传扬真道的使者，当他讲道的时候，上至教皇，下至平民百姓，无不恭敬地听。所以不是男人讲道的问题，不是女人讲道的问题，是讲的是不是上帝的真道啊。如果讲上帝的真道，男人讲跟女人讲都是一样，如果讲的不是上帝的真道啊，女人讲一样糟糕，男人讲更糟糕。好，但如果是上帝的真道的话，就不用分是男人讲道还是女人讲道。在中世纪的时候，这个姐妹就是如此。她有几句话：成为神要你成为的人，你就点燃世界；通往天堂路上，每一步都是天堂。你要宣讲真理，仿佛你有百万个声音，因为沉默会杀死这个世界。沉默会杀死这个世界，什么意思？你应该开口的时候要什么？要开口。今天教会应该向真理发声的时候，如果不发声啊，最后这个世界就会吞噬了啊。所以教会有责任对世界的各种的行为发出声音。对上帝的仆人而言，任何地方都是对的地方，任何时间都是对的时间来传讲上帝的道。对勇者而言，好运和坏运就像他的右手跟左手，他两只手都用啊。所以就说不管你怎么都能够啊，你所谓的好运坏运都能够产生好的结果。这就是这个谢纳的讲道词的一些部分。那我们现在谈到1378年到1417年那个大分裂。好，贵格利十一世就回到罗马，第二年就死了。多数为法国人的红衣主教团，就受罗马民众的压力，被逼选出意大利人乌尔班六世为教皇啊，这变成回去意大利人了。但乌尔班六世自恃无方，还企图将法国势力排除教廷，引起法济红衣主教们的反弹。所以你看，教廷里面呢，都是什么
都是斗争的，为着权力在斗争。那么于是弘毅主教呢，主教团就宣告上次选举无效，同年另选日内瓦的各列敏弃士担任教皇。数个月后，他和弘毅主教们把教廷又迁到什么亚维农，同一班弘毅主教竟选出两个教皇，这是前所未有的事，结果造成了欧洲教会的大分裂，亚维农一个教皇，罗马一个教皇，所以两个教皇，所以因此罗马一个教皇，亚维农一个教皇，所以支持罗马教皇的有北意大利、德国、斯堪的纳维亚跟英格兰，支持维农教皇的有法国、有西班牙、有苏格兰、有南意大利，所以这两个教皇呢就彼此咒诅，互相开除对方的教籍，教皇制的尊严受到重大的打击，从此再无法完全恢复，意思说人对教皇呢彻底的失望了。1409年在比萨举行了一次会议，决定废除双方的教皇，另选亚历山大五世为教皇，但没有一位教皇愿意让位，结果造成三个教皇同时存在的局面。真的这么好做，坐上去就不想下来。我想我们没有坐过权，没有坐过高位，我想一定是很吸引人的，差不多很少人坐了要甘愿下来。所以你可以看到当时候就这样，这些糊里糊涂的事情都在教会里面发生，真的太可怜了。所以1417年君士坦斯的会议里面又选立了意大利的五世，所以其他三位教皇为怕引起更大的难处，所以就一起支持马丁五世，才终止了这个大分裂。哇，三个都不要下来，后来再选一个，大家说哈，算了，让给他做，所以才结束了哈。所以这是当时候发生的事情。那我们就开始看到经验哲学之后，我们会以后就谈到文艺复兴了。所以经验哲学过去了之后，神秘派就出现了。那什么叫做神秘派？很多东西都是摆来，你读历史你会发现它摆来摆去，很注重理性的时候到了一个极端就跑回感性，跑了感性一段时间后又回去什么，回去理性。所以你今天讲到讲得很严谨的时候又跑去跳舞了，大家就觉得很慢去跳，跳舞一段时间之后就觉得跳舞没趣，就回到什么，回到圣经的真理。当时也是这样，理性主义接受神秘主义就兴起，所以经验哲学强调理智的分析，企图用哲学来了解上帝的启示，甚至证明神的存在。沉闷的哲学争辩，繁琐的圣礼，补俗的规条，教会变得死气沉沉，讲台的信息冰冷，信徒感到失望反感。于是教会出现另外一个抗衡的潮流，就是强调感性跟经历的神秘主义就出现了。所以神秘主义是什么？就是很看重默想、情感、意象、灵里的直觉，以此为自界亲近神的什么门路。他们认为神父跟圣礼是灵性生活的帮助，但不视为必要的基尖者，就是说他们开始要想要用各种方法来亲近神，所以神秘派中属理智的世界很少，属内心和感觉的世界很多，借着自知与神有生活上的交通，且感受到上帝的同在。神秘派渴望在神里面消逝自己，比借着耶稣基督而得到拯救更重要。所以今天我们常常讲话，每天都讲话，你有没有参加过一种营会，你一开始进去就不可以讲话，连吃饭的时候也不可以讲话，每天都不能讲话，三天没有讲一句话，你可以吗？你受得了吗？但是有些人就喜欢这些，所以他就跑另一个极端，神秘感也是这样。那我们下个礼拜回来继续的会谈到神秘主义，然后也会谈到文艺复兴进来，以后可能就整个教会有怎么样的改变。我们祷告。